台湾现今体型变化大，生活相对较个丰富多样。新北市13项博物馆展出台湾特有种嘅动物标本，含个花生，从已经切下的元宝，未切下的永安、三美尾、台湾野山羊，也到动物。现今伊能故事呢所采同人嘅生活环境有同样嘅位数，有到人能话太过分呢，更加伊能睇野外嘅数量少加过多，故所爱很想大家从事环境生态保育。图模拟游戏地图的动物互动、跑接东西，或者是来人动物的脚样，带动外国的小朋友看到台湾铁生中的动物标本，起到动好奇。我觉得第一个，我们可以了解到台湾的一些历史和动物物种；第二个，也可以引起就是我们的警戒心，说我们要怎么样去保护这些动物，才能让它一直长存下去，然后来丰富我们台湾的自然。因为今年是羊年我们就来介绍一下台湾特有的羊。其实台湾的特有山羊是这一只长鬃山羊，那现在我们都叫它台湾野山羊。那它其实很有特别，它是我们台湾特有生物当中里面呢的轻功第一高手。别看它脚这么细，它其实遇到敌人的时候，它可以很快速的逃跑跟跳跃，它的高度其实可以跳很高。从而调查人际生存环境受到人的开发威胁，数量减少，受到关心的社府，还有人际构图猎毛皮，已经正式切配的台湾元宝，甚至喺文部表面看到西式的恩条。在标本的电视剧当中，我帮民众了解到，嚟到天主中的磁铁，人际同人的生活环境特点，遇到嘅生存危机。那像我们现在看的这只雄鹰，它其实就是因为为了捕食，然后冲入了菜园，被菜园里面的捕鸟网抓到，而活活脱水而死。其实这是我们有些现代人的一些生活习惯，或是我们的一些态度，可能会造成我们更多生物造成一些他们的濒危状况。结合亲子互动，还有台湾铁路中的发射标本，对生物的分布还有细心，13项博物馆讲，对展览当中希望帮民众了解保育环境的重要性。客家新闻分权刘文辉新北市报道。